天东北季风明显的偏强，那么气象署也针对多个县市发布了陆上强风特报，包括了在苗栗、台中、彰化、云林、屏东、澎湖会有局部地区有达到平均风达9级以上，或者阵风11级以上的几率，也就是橙色灯号。那么另外在黄色灯号的部分，这个是基隆、双北、还有桃竹以及嘉义、台南、台东外岛的金门、连江局部地区都会有平均风力达6级以上或阵风8级以上的几率，请户外工作者要特别留意自身的安全。